在心的深海荡着微波。有一个年轻的小伙，迷茫且迟疑，无法琢磨。他站在爱的彼岸，望向婚姻的山坡，渴望爱的花园，却怕步入未知的囹圄牢窝。婚姻像一曲未完成的歌，旋律悠扬，却难免有音落。有人说是爱情的坟墓，也有人说是生命的经过。他问天，问地，也问河，爱是否会因婚姻变得枯萎如朽木？是否誓言会在柴米油盐中消磨？还是它会开出新的花朵？恋爱时的夜风温柔拂过，牵手的悸动如花朵次第绽开。可婚姻呢？是否如月光般长久，还是如露珠稍纵即逝，化作正烟消？他渴望一个家有炊烟起，桌上有一碗温汤，归来时有人等候的足迹。他又恐怕平凡吞噬热情的记忆，怕那层炽热的情火被时间冷却成灰烬堆积。朋友说，婚姻是一场旅程，风雨兼程，彼此相依，成就一生的风景。也有人说是一场赌局，输赢交错，爱情输了，连灵魂都孤寂。他走在路上，踩着秋叶的声音，每一步都像通向未知的黎明。风问他是否愿意在爱里沈溺，夜答他但怕枷锁锁住翅膀的身影。夜深，他听见星星低语，他们说爱是一颗种子，需要阳光和雨。月亮微笑回答，婚姻是土壤，但你要记得，别忘记浇灌，也别忘记光。他坐在河畔，看着水流动，想着爱是否能穿越时光的涛声，是否能在生活的每个转角继续守护最初心动的感受。清晨的露珠折射阳光，他忽然感到，或许答案不在远方。婚姻不是枷锁，也不是天堂，它是两人携手走过的平凡又沧桑。迷茫的年轻小伙终于抬起了头，他决定去爱，带着勇气和颤抖。若婚姻是船，他愿意学会掌舵；若爱情是火，他愿守护其炙热的光辉闪烁。或许迷茫本身就是答案的起头，因为爱与婚姻都是未知的追求，带着希望，也带着忧愁。他愿意试试，迎接未来的每一刻春秋。